这是啥呀？不知道。野红椒。哦，为什么是红色的呀？放红花花粉酱的，晚上喝的，喝完就困。哦，失眠的给你去湿，糖尿病的管3到5年不用吃药。什么味儿？晚上喝的，喝完就甜的。哦，他说有藏红花。啊，不是有藏红花，这就是藏红花花粉酱的。哦。红花蜜，天天晚上喝完了5、6分钟都睡着了，这一袋都给你去湿了，那这失眠的。糖尿病的喝到第7天停药，血糖给你降到6到7点，这一袋稳3年。那肯定。颜色太正了，颜色太正不对。